观众朋友，早早，欢迎收看10月初9台记台早起新闻，我是卢尚珠。来关心食安的新闻哦。屏东百威食品公司用工业用的滚药水落去洗地堂啊，造成社会不安。食药署甲百威公司重罚5400万，违法的行为嘛，砍削到刑事责任，判罚7年以下有期徒刑，会当并科8000万以下的罚金。乌新都堂卖起台北、桃园、高雄、屏东4个县市，造成民众不安。食药署即马要罚5400万，理由是百威公司明明知影是工业级的双氧水，抑阁还摕来加工都堂卖起几落的县市，民众食了可能会影响身体健康。针对这案件，它应该受责难的程度以及所生的影响等等违规的情节，重罚百威5400万元的罚款。中央要罚台北市卫生局也对登记伫台北市的百威公司处停业的处分。到初8下昼，台北市稽查64间市面上卖都堂的业者，全部拢无验出过氧化氢。验过调查到商品内面的味泰肉店，自6月开始向百威公司买674公斤的都堂，每个月分配送回给林记麻辣豆腐店，差不多100到120公斤，总共440公斤，其他234公斤是卖给散客。另外还有刑事的责任，可以处7年以下有期徒刑，得并科新台币8000万元以下罚金。要甲有问题的产品全部下架，也要追踪乌心都堂的流向。食药署已经调查全国577间业者，抽验产品120件，目前的检验结果104件合格，其他案件也搁伫咧检验。记者综合报道。再来，咱来关心天气。今仔日受到东北季风的影响，所以食风的东半部也有形全部半岛时的落雨，也若高温是有另外讲，咱来看温度。因为吹东北季风的关系，所以食风的基隆、北海岸、宜兰和恒春半岛会落阵雨，华东也有大台北地区嘛会落小可雨，也若其他的所在有关是一份好天，南部也有苗栗以南的山区过道是会落雷公雨。那伫咧气温的部分哦。桃园以北和东半部高温是31至33度，其他的所在是32至34度。也若南部也是真热，有可能是会降到36度。昨昏伫咧花莲佛祖街，有找到一个罹难者，已经确定都是沙石仔场的头家娘。另外，行政院长窦英台昨嘛有去视察一站式的申请平台，有在面就讲在迄补助无够，有外地来食头路的人嘛讲希望讲会当有补助通好领。东基区继续开挖在后的搜救任务已经到第16日，有完无停。即马所幸阁有进展，伫东西区的佛祖街交界通媒线下面的汽车，警消出动破坏线，伫车内找到一位罹难者。寻获一具大体，然后他在车子里面埋在土大概2米深的地方。挖出的汽车经过车牌比对，车主是沙石仔厂的头家娘。发现这件大水，死亡搁增加一人，已经有19人。在澳搜寻无停，相关复原中间也同步启动。行政院长窦英台侧背毋拿去马泰安视察爆发建地，透过公司空袭镜头，清楚翕到相关工程，拢在继续赶工，有计规划为爆发增加3道防线。窦英台也去中央设的一站式平台，刷拄到未少灾民去定情。我们小小的补一下，大一点，我就大一点啊！我的作物全部，我们的家具全部完了，你要好好的帮我们的老百姓。虽然为加好修缮车辆报废、农电流失、货工贷款吊滚灾民，中央拢有补助灾民，不过补贴的钱无够损失，在地店家也无奈。槟榔摊啊，冰箱。都流出去了啊！营业有什么都在里面，都没有抢救到啊！从看板管啊，要给我调掉呢。我们家有6个人，只有2个户口而已，其他4个地方都是拿来当仓库使用。对，还有工厂在使用。我这个是要叫谁赔吗？我损失1000多万，这个是谁造成的？不应该是我的损失吧？车内拖沙对接，警察赛车上班，自用车也受损，煞因为毋是灾区住户，清零补助捌碰壁。监理机关总算表态，也毋过为住户店家各个当地工作的人，拢诉求补助搁扩大。中央回应，另外交予行政院在后为做服务站做后手的讨论。公司新闻采访报道。
昨东部发生2起地震，规模是5.0。花莲县府发布所开的简讯，和马太安溪邦山湖的绑船户，无关久了后，又搁来发布这细胞简讯，甲这警报解读。花莲县消防局是承认讲是因符唔到标准，县府的官员嘛会失礼。气象署讲，昨个地震是独立事件，拍算伫咧几天内也可能有地震尾。学校警铃声一直弹，雄雄大声广播，学生赶紧对教室行出来，学校赶紧来疏散，因为花莲发生真有感觉的地震。镜头本日海，对伫西北早起7点52分，花莲吉安乡发生规模5.0的地震，计3点外钟，早时1点33分，东部海峡阁再有地震，规模相反是5.0。不过气象署说明，2件属有独立的事件，往后几天无排除依然有这个地震尾发生。相距的距离大概超过70公里哦，因此我们认定它是2起单独的事件。后续的余震方面呢，大概3天4到4.5。当台湾早起连续2摆地震，尤其是头一天的发生，一度互花莲县府发布紧急警报，强调受到地震影响，马太安溪上游的邦山湖，这个坝体有可能破坏，要求讲好护林甲万营的保全户随疏散避难，引发不少人的惊吓。看到那简讯还是会有点害怕，是不是那边又坍方还是怎么样子，会有冲刷下来？特地的通知才发布，过无偌久，搁更正，搁再发细胞简讯，已经加警报解读。花莲县消防局坦白讲，当年误发警报，因为按照警戒避难机制，只有伫公河7站监测到东度56以上，才发布警报。然后花莲县府的官员也集中来下失礼。确实，可能在交班提醒上的时候。没有精准，不够精准，我们一定会检讨改进，造成大家困扰，非常抱歉。同仁误解为花莲县发生5弱地震就要发 CBS 及海啸警报。尽管警报虚假一场，不过地方已经提高强势特地的计划。中央讲就业的协定，有关需要小可修改，还搁再请下官民暴露意见，并且将外地旅客纳入特地的范围。伫正式公布进前，若受突发的状况，中央讲相关新议员定期在采取就近备用徛给2楼去避难。有独居的老人或者平房式的这些老人，请军方、还有志工、还有消防人员请他们把他搬到疏散到安全的地方。前进协调所总协调官桂莲成功，相关的特例计划将由县府修正，预计2天内完成，会阁对外公告。东部内展开兵棋推演，也阁有实际演练。记者综合报道。花莲昨地震，甲这邦山湖是无安怎，目前内底的水量还阁有585万吨。前进协调所也表示，万不因若是放落来，一寡水的地区水尾的水位变悬1米左右。根本就是行伫山壁的特技表演，个人特遣队是环岛是人行出来的，排器材含有够重的牌仔，行伫堆地搁破碎的山壁，脚踏过所在，拢听到喙齿的石头声。用5天的时间才到山线，要对倒位切落去，才当互一群人安全搁顺利到邦山湖，拢要靠专业搜救人员带路。真无简单，才落去到1300公尺外湖区的所在，结果天地变色，敢若轻轻甲手机磕一个，就规个拢是营业。哇，你看就是这么会。遇到本层的时候，那是最艰难的时候。呼吸会很困难，爬坡的时候更辛苦，因为爬坡用的力量更大。我们来到了月球吗？明明都日头光线煞拢风炸掉，明明队友就伫边啊，所以因为伤无看无伊伫倒，就算是输无好空气，但是要收集邦山湖溢大水的资讯，拼命嘛要完成任务。像末日，只要10分钟呼吸都没有办法，所以我们现场待了20分钟的时候，就马上想赶快离开那里。本地是暗算爱对港才会当到湖面，后壁是找到一条较无合行会当切落去的路，队员搁替后一组的人绕后路。我们事实上架了将近有200米的绳吧，后面如果要去的话，他们会比较方便一点。镜头海到有够厉害，画面内面对准的，就是邦山湖溢大水的口。特别早起7点52分20秒，发生规模5的地震，镜头均翕到地震山摇的状况至少30秒。林保署后壁是派出无人机收集到的画面，显示两边的深泽有一寡土沙放落去，但是无侦测到大型新的崩裂。假设最坏状况，因为地震，水利署长有做过核算，大概是
几十公分不到1公尺的水位。中央指出讲，就算发生上歹的状况，就是污水拢总溢大水，水尾河川的水位会起得无超过1米悬。不过事实上，观测资料显示讲，榜山湖车北无明显变化，脱水量维持在585万吨，水利署的水尾水位站嘛无明显的变化。记者综合报道。参观众来看今仔日报纸的重点，头先咱来看自由时报。交通部公路局规划 T-Pass 2.0+， 针对中长途国道客运设计优惠措施，打算今年12月起施行。过来，咱来看联合报，不济黄金的价销阁创新高哦，昨盘中头价有超过1盎司4000美金，上悬是压到4049块美金。但有专家警告讲，目前已经受过节的风险。过来，咱看中国时报，美国媒体指出，若是台海战争，台湾封锁天然气会伫咧11天内用好了，然后发电能力就会出问题。华府电库就建议，台湾应该甲美国加买天然气，甲能源安全甲美国结合，通降低中国侵略的可能性。伫咧2025台北安全对话，澳洲前总理莫里森强调台海和平的重要性。原来美国国防部准印太官员就表态，支持台湾国防预算上悬会当来压到 GDP 的10%。咱的国防部长顾立雄是强调，国防支出会当大大来增加，伫2030年进前达到赖总统所讲的5%。2005台北安全对话登场，邀请入驻天大的澳洲前总理莫里森发表专题演讲。伊个表示，维持台海和平的重要性。伊指出，若中国控制台湾，所有民主国家拢无法度加点点，因为全球经济甲海上运输安全拢会受到威胁。Failure by the US and its allies to prevent or reverse the seizure of Taiwan leads regional states to accept PRC primacy and even hegemony in the region. The 2027 readiness deadline issued by President Xi to the PLA is real. To hasten our own plans and preparations to further and significantly strengthen our collective deterrent, including the resilience of Taiwan itself. 莫里森提到，习近平已经明确要求强军在2027年前具备广大能力。台湾除了争取盟友支持，加强共同合作，也爱展现自我防卫决心，加无对天战略。身为川普坚定支持者的美国保守联盟主席希拉普也迂回强调，川普重视美国自身利益，也无疏忽台美关系。We want to increase the intensity of the relationship between our two fine countries. We have a security partnership that should not be diminished. That President Trump understands that he's an ally in that fight. 也毋过，川普爆发出台湾国防预算上济爱达到 GDP 的10%。美国国防部印太安全专助理部长也表态支持，佮认为台湾面临生存威胁，军队爱做更加重大改革。Taiwan, which is an island that faces an existential threat from the People's Liberation Army, from the Chinese military, that Taiwan should spend upwards to 10% of its GDP on defense. I strongly support that. 核心的国防的支出我们明年应该会超过3%，当然我们会逐步增加，那来实现最后我们总统所承诺的5%。另外，美国前白宫副国安顾问普遍分析，中国就算无发动全面战争，也可能伫4年来以经济也是行政手段，伫台湾引起严重危机。顾立雄回应，会以更加韧性的方式来应对中国的军事加非军事威胁。公司新闻采访报道。民众拢真关心当时会来普发现金，财政部是表示，若是预算案10月17顺利通过，11月17进前就会当发。另外，地方也有议员来提案，爱另外搁来寄发现金。台北市议会民进党团就有提案，爱发予市民200亿。也若新竹市府就宣布讲，明年要发予市民1人5000块的消费金。另外，以财政委员会筹备初稿排审关系，普发现金1万的论成特别预算案，各界关注钱到底什么时阵才会入到民众的落地啊？如果10月17号真的我们院会都没有任何其他的问题，那么预计是11月17号以内就会发放吗？是的。一定会。那因为10月17号，大院如果3读通过，尽快送请总统公布的话，在那当天，财政部会开记者会。也毋过，这毋是中央头一摆普发现金，国民党立委李干秀急急，今日媒体宣传会的预算就达到2350万，呼吁政府爱尽责用度。
各种领取的方式，我们还是要做详细的解说，跟他。我没有说不给你哦，还有第二个、我是说过去花800多万可以达到99.69%的效果，是多元的管道一样都一样在做同样的宣传，是你为什么一定要花到1350万？是跟委员报告，还有这一次对于防诈的部分，就是说我们避免民众防诈的部分，我们各部会现在都有编列相关的预算。同时间，未少管市议会也发声地方政府增加代理组。新竹县议员欧阳鼎顶礼拜临时会提案通过，爱官府普发3.4万，建设移民。何官员由文科拍请，强调官府材料无稳准，也认为提案真含糊。也毋过反过来看，新竹市说是开地方政府第一枪，会伫每年编列超过22.5亿的预算，发予市委每人5000的消费金。预计透过发放，促进内需市场活络，带动经济与产业的一个正向发展。那我们也希望议会可以通过这笔预算。代理市长许成焕表示，只要是今年9月30进前设置的新竹市的民众拢有资格领，估计会有超过45万的市民受益。全国首都台北市民进党团也有提案，呼吁增加2万亿，那也是提出对岸应用。不能像喊价式的说有多少税基剩余，我们除一除台北市民人口就发多少钱。所以金额的部分，我们请市政府精算之后，再跟我们议员报告。蒋万安要具体的承诺，不要左手叫别人一定要做，而右手不愿意去同样的方式去给予你台北市的市民。那也呼吁州市府爱加做地方带头羊。那也表示，各路市民期待虽然支持法，也毋过考虑市政建设法规则会保持春秋。公视新闻采访报道。再来国际新闻，来看今年诺贝尔化学奖由日本、澳洲和美国的3位学者共同领奖。评审是指出，应对中世纪末建立金属有机国际的材料和基础，会当对空气当中来掠出水含一氧化碳，这对碳管理一个环境的净化是真有贡献。斯德哥尔摩水电皇家科学院宣布，2025年化学奖由北川景、罗伯森加亚基共同获奖，表彰金伫金属有机科技 MOFS 领域的开创性研究。应用金属节点甲有机分子，当一个敢若是厝的牛条啊共款的纳米康网络，甲其他共款体积的材料比，伊内面若天开表面积袂输敢若一个骹球场遮尔大，会当选择性吸附特定分子。评审讲，这种新分子结构敢若是哈利波特内面的魔法牌下，外口小内面大。I think the amazing thing about these materials is that they, I would say in a gram of material, which is no more than a sugar cube. A European sugar cube, you have space that is equivalent to an entire football field. And that's why they're so exciting about storing gases and trapping gases. 评审讲，这种会当克制化的多孔材料，怎么应用伫咧可化环境，伫空气内面萃取饮用水。工业这边是碳玻璃，也个移除水内面的永久化学物质。学界讲 ，MOFS 就敢若是外表小内面大的海绵，调整伊的化学性，就当互水、二氧化碳或者是其他分子选择性的出入，都好多提升分离甲储存的效率。日本京都大学教授北川景感谢北甲伊做过研究的人。偉いわけじゃなくて、もう本当にもう面白いことだけに突っ走ってなかなかうまくいかないことがいっぱいあります。だから周りの一緒に研究した皆さんが大変苦労されたんだと思うんですけども、そういう人たちの支えがあったんだと。だからケミストリーは個人プレーじゃなくて、やはりチームプレーが非常に重要なんで。诺贝尔奖委员会讲 ，MOFS 已经制造出几多万种的结果，怎么正伫咧向碳管理、环境净化、加催化化学反应等困难的问题伫咧研究，也被看作是工业减排、清洁用水的关键材料平台。今年的化学奖是这礼拜第3个公布的奖项。照例1100万瑞典克朗，差不多代表3500多万的奖金，因3个人分。颁奖典礼12月初10举行。公司新闻张伟玲、吴kỳ昌编辑。以色列和哈马斯是当地埃及进行和平谈判。美国总统川普表示，停火协议已经非常接近达成了。咱来听伊安怎讲。Peace for the Middle East. It's a beautiful phrase, and we hope it's going to come true. But it's very close, and they're doing very well. We have a great team over there, great negotiators, and there are unfortunately great negotiators on the other side also.
but it's something I think that will happen. Got a good chance of happening. I may go there sometime toward the end of the week. 这届谈判除了以色列和哈马斯的代表团，美国、卡达、土耳其也个埃及拢有派出团队。谈判2天是拢无啥进度。伫咧川普的中东决赛为科夫和竞赛可可力，初八加入谈判了后，传出新进展。川普讲有可能会伫这礼拜前来前往中东。世界贸易组织 WTO 发布上新的全球贸易展望的报告，指出因为 AI 产业带动，按算2025年全球贸易成长会增加到2.4%。也毋过 WTO 嘛警告讲，受到美国关税影响，2026年的贸易成长率可能会降低。世界贸易组织 WTO 秘书长伊维拉7日伫日内瓦发表上新的全球贸易展望报告，表示尽管单边关税对政策无确定性形成强大的阻碍，不过多边贸易体系稳定性，甲各国对关税变化积极应对，伊愿为全球贸易提供一定的制裁甲软性强度。2025年顶半年，全球贸易量年增4.9%，主要受美国企业提升进口来避免新关税影响，加主要经济体通货膨胀回落，财政政策宽松加就业市场稳健推动支持所带动。World merchandise trade volume growth came in stronger than expected in the first half of 2025, up 4.9% year on year. We now expect world merchandise trade volumes to expand by 2.4% this year. WTO 原本预测，2025年的全球贸易成长是0.9%，也过 AI 相关产品高度成长，加速全球贸易重要的制裁力量。The rise in AI-related trade seems to have been fueled by structural investments in digital infrastructure, from semiconductors to cloud servers. 半导体甲电信设备加 AI 相关产品贸易占整体贸易增加的将近一半，年增率达到20%。其中亚洲的出口表现尤其是特别强。不过 WTO 也讲，随全球经济降温，也个美国新一轮关税催化的全面影响，会延后到2026年显现。全球贸易成长率可能降到仅剩0.5%，比8月预期的1.8%较低。The outlook for next year is bleaker, yes, and how concerned I am, very. 世贸组织秘书长伊维拉讲，全球3/4的贸易依然遵循世贸组织的规则来进行。伊呼吁各国斗阵应对全球贸易挑战，重新思考合作模式，为世界经济建立更加坚实而且包容的基础。项目亦将最促进全人类反应的力量。公视新闻郑元庆编译。英国警方抓到偷摕4万外支手机走私对中国的跨国犯罪集团拢总是抓到46个人。因为外国的苹果手机会当闪过当局的审查，伫咧中国一支是会当卖到大票16万。那行那在耍手机后壁雄雄出现2个徛倒摆的，一个就伸手甲手机抢走。同款的2个人一组的歹徒，专门锁定头在耍手机的人，先抢才阁讲。但是歹徒阁会警品牌，警着毋是想要的手机就当场甲弹掉，互被害人气甲过去捡回来。英国警方启动历史上上大规模的打击抢手机偷摕手机的犯罪行动，伫过去2礼拜就逮捕46个人。敢若一年找到的防偷摕手机都有4万支遮济，这拢是要对英国经过香港，再搁走私去中国的赃物，这个总数占伦敦防偷摕手机的40%。另外，英国防偷摕手机的案件有3/4拢发生伫伦敦。And as you can see here, once each phone's recovered, it's individually resealed. 伦敦的警方伫希斯罗机场附近的仓库发现差不多1000支，大多数拢是防偷摕苹果手机准备要运去香港。英国大城市的手机偷摕案件愈来愈严重，伫伦敦就对2020年的28,609件，一路是增加3倍，到2024年手机防偷摕数量是高达80588件。英国警方认为讲，案件一直增加的主因之一是国内外对中国手机的需求一直在增加。Keep your hands. Stop. Turn around, face away from me. 警方巡线抓到大型偷摕手机的犯罪集团，而且认为讲，去年防偷摕手机的数量有一半拢是这个下国的犯罪集团做的，负责盗卖而且走私去外国。根据了解，这个集团是专门以苹果的手机做目标，而且逐摆偷摕一支，差就会当得到300英镑，差不多代表12000的收入。但是卖去中国，因为会当闪开审查，免明白凊彩上网，逐支手机阁会当卖到4000英镑，超过
过大票16万。 Driving around trying to help over. 这歹徒伫街仔路伫驾车，佮电刀向伫驶，和警方开始咧约。英国警方讲，目前抓到的伫偷摕手机仔的贼仔有保加利亚籍、阿富汗籍和印度籍，而且逐年有超过2000万人造访伦敦。经过调查，手机仔上会放弃的所在是西区和西敏市。国际新闻新罗贝编译。那今仔日国际上有啥物大代志？咱做回来看世界。 缅甸中部江澳找来数百人去参加庆祝满月光明点定制甲抗议军政府活动的时阵，传出讲去互军方用炸弹攻击。缅甸的媒体和主办单位表示有40个人死亡。今年初，洛杉矶太平洋断街社区也会炭烧6800户客家，也造成12个人死亡哦。也毋过，联邦检察官有公布上新的调查结果，讲是一个查甫人挑工放火的，这个嫌犯是已经被逮捕甲起诉。一个台湾的旅客吹气伫咧泰国的龙曼机场安检的时阵，在身躯顶去互撞到，有藏香膏、碰瓷，还有水团等等，要甲泰国的保育动物招诉到台湾，随后逮捕。 桃园机场捷运 A11的坑口站，昨有一个旅客伫咧月台在食薰薄冰榔，捷运的保全人员去甲伊口控，啊，不过这个旅客却向对气卡动手。桃园市卫生局表示，伊食薰甲薄冰榔会来甲开罚单，也若代替这半年来就发生7件这暴力事件，有立委就提案要修法，要来重罚暴力攻击，也若交通部长是表示支持。 对保全3摆出声来阻止，旅客拢不爱听。相反，伫机场捷运的月台来食薰，保全一箭步把薰拍掉，旅客更想登上去，对保全出拳，想要来拍人。冲突的画面拢互民众翕来。如果在台湾，应该是大家都知道是不可以抽烟，边抽烟然后还边嚼槟榔啊，这样不行啊，这样不好。 实际上来到坑口站，柜台拢有打禁止食物件、食薰的标示。对旅客无公德心，也想要拍保全。桃园捷运讲已经对旅客薄冰榔来开罚。另外，桃园市政府卫生局下晡也派人到现场，向捷运警察确认个人的资料，会对旅客来开出罚款。经站长及保全劝导不听，站长随即依照《大众捷运法》第50条第1项第9款。 于捷运系统内嚼食槟榔，开罚1500元罚锾。那我们现在确认各自之后，会依《防治法》处理。那机场捷运发生冲突事件，进前也有代替5款车站，站务员互杀入去铁记录。根据统计，代替近半年来已经出现7件的暴力攻击事件。立委提出铁路法修法，妨害铁路从业人员一凭职务罪，相当会使判刑5年。交通部长陈世凯表示支持。 保障所有的同仁的安全，这个都相当的重要。所以这个部分，如果委员愿意提出修法，我们当然是很支持。将近这个半年的时间里面，台铁完全没有针对保全的部分有任何的进展。那对于工会来说，没有任何的进展，那表示安全措施就是0。陈世凯讲，经费不是问题，不过代替产业工会批评，提出警察保全的诉求，到即阵拢无进展，呼吁代替甲交通部提出诚意，保障旅客甲站务人员的安全。 记者综合报道。伫咧台中刷来有一个姓王的富人人，进前对刷来浪费领现金，徛倒摆要转厝，啊毋过这半路因为牌仔破去，所以1000块的纸票就安尼淹落杯。加在伫咧现场有清洁队员大概斗叫，有捡到59000块，也送去附近的派出所。最后富人人嘛有去家钱领回去咯。行车记录器翕到大路有真侪纸落落来。 开车的清洁队司机看到随停车，详细一个看拢是1000块的纸票，有的是落伫咧车道，有的是徛伫咧车下骹。车顶人员也赶紧斗3工捡，也有人斗3工放3角水，证人总共捡到59000块。 当时妇人骑车经过这个路段，并没有发现钞票掉了满地哦，而后方的清洁队员发现了呢，在这个红绿灯赶紧帮他来做捡拾。 清洁队员把这纸票送往警察局了后，转来到现场就发现拍摩一个人，才着急4个伫咧洗，赶紧甲伊讲，也互伊放心落来。台中刷了一个姓王的富人人，进前伫农会领钱，骑机车要转去，无发现家己的钱包已经破去啊。结果骑一段路了后，才发现钱早就拢飞散了啊。加在清洁队员特群经过镇南路发现了后，拢甲伊倒扣转来。 王姓妇女自沙鹿农会领取现金新台币59000元，并放入随行包包内。骑车返家途中，因包包破损，致纸钞飞散遗失。所幸经诚信清洁队员拾金不昧，并立即送至本分局依规定受理。我们以为是假钞，
就是那玩具超在飞，我想说怎么可能会有放这么多钱在飞？结果在地上的时候，看真的是真钞，所以我们才会想要赶快去捡拾，因为我现在担心说那个丢了一大笔钱的人也会担心那个钱到底也会很伤心吧。清洁队讲，第二项工作中常捡到民众的财物，种类非常多。当发现民众误喜送现金也是珍贵的财物时，队员拢是甲保管起来，并且真紧通报警方斗3天找失主，确保这财物会使顺利归还予失主。记者综合报道。海巡署的中华查缉队抓到一个54岁姓张的查甫人，伊改造枪击，搁伫咧厝内有超着海洛因等等的毒品，人已经向移送地检署侦办。检警拍开柜仔，详细敲揣，就连拖仔嘛规个摕出来检查。海巡署警方分署中华查缉队掌握证据，有一位54岁姓周的查甫人会随身炸枪。海巡专案小组会同检察官发动搜索，果然敲出改造的枪机。起火了！来看，你啥物吹着？假设内底吹着哦，这啥？海巡署中华查缉队表示，这位嫌犯有毒品加枪炮的前科，而且行踪无固定，真神秘。专案小组监视1个月，掌握相关的犯罪事证。即便伫嫌犯睡厝的所在，计共敲出5支的改造枪支、147粒枪支、枪支的零组件等等，嘛发现有海洛因加安非他命这毒品。本队侦查期间发现周显居无定所，行踪诡秘，且经常随身携带枪械活动。对于社会治安威胁甚巨，于检察官指挥下发动搜索，终将周显缉捕到案，现场起获大批枪毒。中华查缉队表示，嫌犯甲改造的手枪藏伫橱仔、柜仔内底，搁放地鼓、文枪笔做暗坎，最后嘛是互查缉人员全部抄出来。专案也移送中华地检署侦办，以违反枪炮管制条例甲毒品危害防治条例依法提起公诉。记者杨淑静中华报道。花莲公复灾后后院也阁继续在做，台东县的环保局嘛来斗消毒，也有对台中来营造公司来斗清水沟啊。环境部表示，目前也有4项的受灾户籍未通，希望伫10月18之前拢甲拍通。另外，去救灾志工因为拢无保险，卫福部是表示会组织个平台户志工来填资料，由政府统一保险。往北去花莲职员台东环保局的人员全副武装，开始沿路转消毒水。公复市区的路面已经无看到塌起来的土霉，不过水沟内面嘛拢是真高的路沟霉。工作人员一卡甲挖出来，一直讲爱加出一寡仔，因为真正是有够黏的。哎，你好。主要是黏，要使出力量来挖。较深的地下水道，工作人员是规个人入去内面，甘水量较悬的土霉会当先用机器抽出来。中央派的营造公司表示讲，2天才清20几米长尔，因为这土霉真正是有够高的。至少有60公分以上，整个大概水沟等于都满了，全部要靠人工。要靠人工。哎，就是要钻到水沟里面去，把那个泥吸出来啊。再去受邀请到立法院专题报告的环境部长裴启明表示讲，目前已经清除超过85000栋的粪扫含土霉，未来清除量恐惊会超过8万栋。目前已经安排6个检坑场。另外，先解决的是目前有买一半的家户马桶未通。马桶当然就不通。目前灾区的话，大概有40%的马桶是淤积的，所以我们也希望呢，在10月18号以前，把这个侧沟或是下水道能够赶快把它清除完成。这摆不幸出现有志工感染不治死亡，有立委讲，虽然志工投入灾区的抢救，互人感动，但大家这么热情来斗拼，伫高风险的环境内面斗3天，却无任何保障。没有隶属单位，就可能是落在没有保障的真空区哈。是希望呢，先来登记。我们就会为这一些志工来加保。卫福部嘛承认讲，保险上麻烦的对象就是散客，可能要透过旅行平安险、加医疗险和伤害险，也是5人以上会当加保。接落来可能嘛是会调向制度化。未来若是阁拄到灾情，政府会伫第一时间来建立平台，让民众会当上网登录变做志工，政府再来协助投保。记者综合报道。灾后花莲县建筑师工会有针对光复乡严重受损的89户来进行结构检查，民众若是对徛街安全有疑虑的，就会当来到服务中心来申请协助。
入去厝内先检查牛条含接的死的所在，刷去天棚是毋是出现破损，也是重点。花莲公路中间第16天，部分的厝面临泡水惨重，国土处召集花莲县建筑师工会展开巡检。按照现在状况，这边没有任何的裂缝，就只是一般年纪使用的痕迹而已。所以基本上，然后我们再看其他的，基本上都 OK。工会先带19位建筑师分8组，针对进前认定可能较严重损毁的89户，要第一天就巡检完。范围包含林信道、佛祖街等。我们会先依照那个中央之前所拟定的那个检核表，针对梁、柱、墙、地板等等有关于结构性质比较重要的构件来进行检视。当有裂缝有怎么样的情况之下，我们会稍微做记录。目前受损建筑可能出现3大情形，若是一般装修材损坏，会判定结构无受损；若是条壁破损，会看情形是不是补强。上严重是损伤结构可能会建议拆掉。那是一定会的。如果到2楼去的话，可能是更危险。这一排都是平房，比较危楼啦，就因为那天水来真的也很高。另外，民众若对家己的厝建筑安全有疑虑，赶快引起一站式服务中心申请建筑师鉴定。我们会请安全技师先优先去到原民部落的这个房屋去做安全鉴定，其他民众呢，因为离市区比较近，就到第3方那边去都登记申请。公路地区复原之路依然是真慢，专业技术的加入也希望应互民众多较安心，生活豆豆正常。记者综合报道。现在国内的流感疫情是断得均高，医界就呼吁民众会当同齐注流感疫苗，也有新冠疫苗。然后医生是强调讲，这2项做伙就没有大问题。根据疾管署的公布，今年的流感提早流行已经连续9个礼拜，看医生的人数拢在增加。顶礼拜因为流感去互医生看的人超过15万人次，重症增加57例，死亡增加16例。除了流感，新冠病毒同款真流行，为着预防流感和新冠病毒炭烧，卫福部甲医生拢呼吁民众爱赶紧去注射，尤其是高风险族群甲老大人。根据相关的研究也显示，今年采购的一个疫苗株，不管是流感的一个疫苗株，或是新冠的疫苗株呢，对于我们目前流行的一个流感的一个病毒株，或是新冠的一个病毒株呢，都能够产生非常有效的一个保护力。除了流感疫苗，也有新冠疫苗。为着鼓励时代量早去注射，台湾家庭医学会呼吁民众2支手骨一边注一筒。有医学教授表示，即摆的疫苗造成副作用的几率增加，会当同齐注，唔免伤过烦恼，也唔通因为轻症就大意。流感跟新冠的轻症虽然看起来没有问题，不过我们都知道，我们对它的了解并不十分的掌握住，所以呢，现在非常多的长新冠或者是流感长期之后造成身体的一个破坏，其实从我们的健保资料库里头，还有国人长期的追踪里头，都可以发现它可能会增加各式各样的死亡率或者是并发症。公费疫苗10月初1开始注，根据疾管署的统计，这1礼拜时间，目前流感疫苗注射的人数超过106万人，新冠疫苗也有29万人，2个的注射人数拢创下历史新高。虽然民众的防疫意识有咧提悬，不过疾管署也呼吁65岁以上的时代高风险族群拢爱去注射，保护家己也保护别人。记者陈心彤、曾俊佑台北报道。最近天气较稳定，农粮署是指出，自8月底开始，高丽菜已经连续4届出现红色灯号。这个意思就是9月下半个月，高丽菜的材影是比永过3年同期的平均加高拍出来。农粮署就提醒农民，要尽责数量，避免到时败市。近几个月的高丽菜，却因为天气烧热等因素，造成一部分大连去。根据农粮署大众菜市姜苗预警系统显示，今年8月下旬以来，高丽菜连续4旬是红灯警戒，代表栽种集中，数量偏多。做菜人就是爱靠这个节气，爱看节气来种，你乱种无效啦。毋是讲即摆讲大家抢要种，毋是安尼。
就是垃圾已经包尾啊，垃圾已经采收了啊，垃圾已经无高丽菜啊，所以讲咱家种的接的多好。也有碰到朋友还是认识的人，尽量叫他们不要种太多啊。第一点影响到那个量的价格。农粮署讲，7月下旬大水后了，气候稳定，8月2期稻啊收成了，农民改进高丽菜出苗量是380万丛，到9月下旬出苗量变587万丛，平最近3年同期平均加9%，原因搁爱分析发布红色警戒灯，呼吁做事人种菜爱准则。540到600万株哈，我们会做一个警戒值的红灯讯号。那这个有发布讯号的时候，我们就会呼吁农民哈，减少种植跟采分批种植的方式，来把它的种植量给分散掉。对啊，就肥农药啥物远，迄就地方带，反正差要2万。农粮署讲，出苗量到600万丛以上，就会发布绿色的灯号，代表高丽菜严重超种。目前新讨给有经平台提供红灯警戒，协助农民掌握上新栽种的状况，避免造成产期停塌。嘛呼吁农民爱调整产期，也是检证分散风险，才会当确保合理的收益。记者综合报道。高雄美浓大劫高的案件是继续在侦办哦，更有议员来亚讲，伫咧小港的大坪顶保护区有山坡地去封囤点仔架甲营建的土，市府派人来稽查了后，发现讲这块私人土地是2间污水工程承包商去做的，用来靠基具，它个有土方的占桶场，所以因为无交水土保持计划，无下规定，会依法来开罚单。黑色的担仔架塔要2-3公尺悬，后壁营建土方同款嘛是敢若小山。民代采白讲，即个伫咧高雄小港大坪顶保护区的山坡地，2020年阁是绿地，但5冬了后，唔若规个拢凸起，阁塌一大堆担仔架含营建废弃物。我跟团队到现场拍摄，发现这几年间被堆成柏油山，甚至到上周还有货车去倾倒废沥青，看了让人十分愤怒，也很无奈。对面台即期市长陈其迈回应讲，会派人稽查，若是有不法会严格查办。营建土石帮不符合我们在区域计划法里面相关的这些规定啊，那我会立刻请包括都发局、地政局，还有我们的这个环保局立刻去清查。火车持续载运公材入去案场。根据了解，这个私人土地分别是2间水利局污水工程承包商来承租，做工程基具通风的占坑场，方便分类了后清运。市府下局处采白中道随过去稽查，环保局认定2个包厢无符合设施标准收坑规定，或者废清罚、戒烟罚。下晡其中一个包厢是派人去登起西网，登称西网是互怪手挖破去才成移除的。佮讲受到美浓偷菜案的影响，目前土资场都无愿意收通风，才会坑伫遮1个月。基地位于山坡地保护区，现场占日土方约800立方公尺。依照水土保持法，应规定应办理简易水土保持计划。市府现场要求承商依程序尽速补办。除了违反废清法，水利局嘛会照水保法对2个包厢各罚6万。美浓大山国也持续烧，互通风的清运变作问题。检方嘛持续在追查相关案件，其中嘉安大偷菜案经过侦办，少年带生仔将美浓镇长姓罗的7八小弟，说是含姓吴的嫌犯等4个人准啊，会照组织犯罪条例同罪来侦办。记者综合报道。台南一个真出名的观光区新隆街，有民众讲，这附近有公车站牌，也毋过煞无公车通坐哦。交通局是解释讲，因为台南观光的商店巴士有提供包车的服务，有真侪游客会伫咧新隆街遮上车落车，毋才会踩一个公车的站牌。平日假日时啊，台南的观光景点人拢真多，尤其伫咧市区搁较窄。其中台南市议员反映，新隆街外面明明就公车站牌，煞是彩好看的，并无任何公车会伫遮停。咱即摆是伫咧台南的真有名的观光景点的即个新隆街咧，后壁确实讲有踩一个即个公车站牌。毋过若伫遮等车咧，恐惊等着毋是车，等着的是小木。要开半当一当嘛有啊嘿。拢无啊吼，拢无咧开啊。有，但是他等不到车来。对啊，因为之前嘛拢有人来遮等啊，等袂着车就对啦。经过了解，新隆街上近的公车站牌应行爱500公尺，现此时这个站牌顶悬并无任何的公车资讯，下个踩伫咧遮，主要因为遮个留有本正的公车番，台南的乡站观光巴士会伫遮换站。需要透过公车
让这个交通量可以减少，那也鼓励大家一起来搭乘。那这边呢，它的位置绝对是符合法定的一个标准，长度也好，宽度也好，也是足够让公车可以停靠站的。且该处设有公车湾，便于风尘巴士停靠，故目前双巴包车民众仍多在此站上下车。那另外，针对年底即将开航的冲绳与熊本航线，本局已经针对周边公车服务进行盘点。事实上，对外地游客来讲，要来新隆街这个景点，交通选择真多，有人讲公车有也无，影响无遮大。那个看起来是，比方说有5分钟到站，然后8分钟到站或15分钟，可是它都没有。我就会觉得说那个站应该是已经撤掉，因为公车其实蛮难等的，我觉得啦。第二地台南机场就有新开的日本线的班机，机场嘛有公车，议员希望新隆街公车会当开放，机场相关的公共交通要好好规划，通服务游客。记者出台南采访报道。台湾的文学是真多元，而且咱的文学创作环境也真自由、真开放。加上翻译者的投入，嘛，互咱的台湾文学伫咧世界上，互更较侪人看到。文化部今年也要来举办头一届的台湾作家节，要来打造属于台湾的文学节。法国作家的作品《小王子》透过翻译，伫真侪国家流传，伫台湾也互人翻做台文的版本，反应真好。也若台湾作家蔡婉璇的台语诗，是经由瑞士学者翻做德文，也互国际注意到台湾的文学。文化部表示，台湾有真侪优秀的文学作家，这几年来伫国际上愈来愈受到关注，也经由翻译，互作品下过语言和国际交流。所以按算伫今年举办头摆的台湾作家节。台湾作家节就好像意味着台湾作家终于要出头了，然后台湾作家终于要创造一个属于台湾自己风格的独特文化的一个文学作品的时代终于来临了。较侪人来读，较侪人来参加这个活动，然后呢，这个文学就会愈行愈好，啊，咱这作家嘛愈写愈顶真。台湾文学馆馆长表示，台湾的文学有真侪多元性，有文化、历史、语言发展等等。希望台湾作家节会当做一个交流的平台。七点零也表示，这届的展览有60位国内国外的作家，加上30位艺术创作者的参与，是下世代、下各界的交流。一起来打造这个属于台湾的文学节庆。那我们希望它是交流的中继站，同时也是前进未来的能量场。那我们也借着作家节为一个平台，就是让这些译者能够跟作家们，以及跟读者，以及跟未来可能的译者做一些交流。第一届台湾作家节伫11月开始，为期3个礼拜，和台北、台南、台中拢有串联，内容有展览、讲座、表演等等30外个活动。目标是要打造台湾文学的国际品牌。记者陈新东、曾俊佑台北报道。屏东县府出版一本翁姨和因的产地，这内底有44个原住民翁姨的故事，要互民众来了解翁姨伫部落的角色也个功能。有立委就拍算讲，要来争取原住民翁姨爱有国家级的文字身份。透过歌声引带大家进入原住民的部落，刷落来翁姨开始进行祈福仪式。屏东县府原民处伫今年4月展出屏东翁姨文化的特点，记录44名翁姨的生命故事。县府即马佫将展览内容出版成专册。其实布林冈的语言不是只有我们跟人与人之间的语言，其实我们还有跟邻界的语言，所以在于学习跟传承的部分非常非常困难，而且每一个布林冈的故事都不一样。因为每一个部落的文化本来就不一样，那我也希望透过这个书籍，可以让更多人去认识我们。这本翁姨甲因的产地册，写着44位原住民翁姨的故事，内容保存着展览图文和课程记录，而且现场佫有甲展览中母母的祝福做成44张牌仔，互原住民祖先的智慧会当传承予后一辈的族人。现场足侪翁姨推广者拢表示感谢县府重视。希望这本册互更较侪人入捌原住民翁姨文化。这是一个不容易展示出来的区块，因为
在灵媒的这个区块是很保守的，很难说能够有这样的机会把它推出来，做这一次的展场。馆长周春美讲，感谢参加展览的翁姨，愿意把生命故事分享给社会大众。透过册和文字记录，翁姨文化就有机会加入国际和全世界分享。原住民立委伍丽华嘛表示，希望争取翁姨国家残疾的民主身份，有认证的制度，会使让文化搁传承落去。记者柯炳哲，屏东报道。今年是台湾故宫博物馆的100年延庆，故宫是特别推出 AI 的导览服务，要透过 AI 的辅助，让游客是更加了解文物的特色。另外，中国北京故宫也来举办文物的南迁纪念展。咱的故宫是特别补回讲，这届展览甲中国无关系，是和台湾的民间团体指挥办的。手机扫一个故宫展示的文物，唔免下载任何 App， 都会当互来旅客随点伫动态的导览解说中，可欣赏到文物的多角度样貌。今年是故宫100年延庆，特别透过 AI 科技辅助，推出 AR 导览服务，为100年延庆增加创新的元素。你就可以看到文物可以在你的手机上动起来。当然，你也可以一方面听导览解说，可以让故宫的导览活动更加生动。临场感嘛，立体感嘛，真实感嘛，所以我觉得就是说这种比跟静态的当然就很不一样了。不过，因为今年也是北京故宫100年延庆，有举办文物南迁纪念展，延期今次是甲台北故宫官方合作举办的讨论。这次故宫特别澄清，是台湾民间团体甲北京故宫合办。我想它是一个善意的就是去化解这些故宫过去的历史。我觉得我们还是用一种尊重的态度来看待这件事情。我们作为一个民间团体，我们可能更有弹性、更活泼一点，所以我们可以做很多的不同的访谈。我们其实建了很多相关的文件器物，可以在展览中呈现。新春伫文教基金会强调，甲北京故宫的合作有先甲台北故宫说明，展览主要是呈现抗战时期故宫南迁文物的艰难历程，透过访谈老故宫人，让南迁史料更加完整，也让展览内容更加丰富。公视新闻采访报道。印象派画家梵高，伫咧19世纪末期，伫咧法国南部普罗旺斯遮住年外，而且嘛画出真出名的作品《日头花》等等。伊也交到当地好朋友老林，为伊甲厝内人创作一系列的作品。最近荷兰的梵国博物馆都有推出相关的特展，咱来看卖。老大水手穿着蓝色、纽瓦是金色的邮政制服。这幅图内面的这个查甫人鲁林，就是梵谷1888年到1889年，住伫法国南部普罗旺斯雅尔地区时阵的好朋友，也是伊重要的支持者。荷兰梵谷博物馆最近有鲁林家族特展，和梵谷甲鲁林伫100多年了，搁再相见。博物馆发现，鲁林伫咧图内面坐迄个椅仔，本来就收藏伫咧馆内，这边也特别提出展览。Well, as it turns out, we had this chair in our collection, but we have never shown it before. And it just shows you when you start to work on a topic, in this case, the Roulin family, and the portrait, all kinds of things you might never have thought about before come up. And it's really exciting to rediscover, as it were, your own collection. 梵谷迄当阵替鲁林翁仔某也个因的囡仔，总共画2600图，伊用高档的笔触加强烈的色彩，画出鲁林伊的职业身份加定调的个性。因有诗意的艺术语言展现鲁林因某的母性光辉，一个因也个是幼儿的查某囝纯真的面貌，感受家庭的温暖。This is a very important family for him. They are good friends of his, and they take care of him when he is in a difficult period of his life. The friendship starts probably at the local cafe where Roulin is often to be found, and Vincent as well. And he asked him if he would be willing to sit as a model for a portrait, and that's how it really starts. 因那梵谷伫咧雅尔时期所住的黄色的厝，这边特点也用顶比例大细重新展现，互大家感受梵谷迄当阵画图的情形。伫同一个时期，梵谷也佫画出《日头花》甲《青叶》这款经典的作品。有人认为这段期间是梵谷伊作品的巅峰时期。这项鲁林家族特展，互大家看到梵谷人性的温度。
公司新闻詹慧敏编辑。所来咱做伙来看今仔日各地的天气预报资料。北部地区26度至33度，中部地区24度至34度，南部地区25度至34度，东部地区25度至33度。外岛地区27度至32度。感谢你收看今仔日的早起新闻，咱明仔载再会。